走中奖来到第五届，说穿了我们也只参加过第四届而已，看到这样就知道一年又过了，所以你看我现在手在动作你就知道我在干什么了。我们要来开箱走中奖的大礼包，哇好漂亮哦，你看金东香项目啊，要许啊，再来电上入场券，2023年10月14号在高雄流行音乐中心，观众可以锁票入场，不用钱的。啊，这是什么贴纸？这次的概念是什么？其实我看不太出来。来，解释一下这是什么概念？大喜利。嗯，它应该是开启小铃铛吗？好，开启小铃铛。然后要用相机吗？要用相机吗？然后留言，要记得留言，然后比特币啊，赚钱。差不多，好不好？一年一度的 YouTube 小圈圈聚会又来了。贺龙说的，那不是我说的，那贺龙讲的哦。啊耶！我们是一群只要有流量就会变得很好的 YouTuber 们。看一下有什么，先把这哦，这一项本多露露呢？哦，这应该是赞助厂商啦哈。七七乳胶，哇，好大箱呢！七七乳胶巧克力，恭喜你们有东西吃了。每年啊来，你们不是有酒，然后就是有飞机杯用。飞机杯去年谁拿走？我拿走了。哎，没有，有你没有拍一部片讲心得哦？还是现在讲？你觉得？你觉得怎样？那个很不错，很舒服。那是伯恩的屁股。是哦。没有乱讲。哎，对，害你开心了一下。你是不是要讲这个？哎，我不知道。好，下一箱是什么？哦，每年都这么，哎，哇，今年又有了。大车情趣每年都是最大干爹，我跟你讲，第五届走中奖人类灭绝计划。哎呀，哦，用这个人类就会灭绝，是不是？就没有人要生小孩了。对啊，用这个人类就会灭绝啊。哎，不过还有一根这个哎。你要被芒果拿去就。芒果前后都，你万能插，万能插头。没有，单向的，后面那一项而已，开放后面通行而已。今年哎、欸、还是一样，每年都有哎，你们这些 YouTuber 是都喜欢情趣用品。来，再来这个是、欸、好多东西，好多箱哎哎，会不会赞助厂商越来越多？到时候那个礼包寄来是用货柜车掐来板车这样吐那个木栈板这样，哎、欸、呀要你们的第99届走中奖礼品送来了啊，干我最好还在啦。哎、欸，小白，小白 ，Hello Kitty for PD 快充充电线，这是充电线。然后这是什么？那个手机充电支架，它可能线可以从后面串出来，然后插着放着。对，好，下一箱，当你另外回家整理，等下就黄阿姨。这是什么？年轻人都有一条。年轻人都有一条？屁啊，这松紧带呢？没有，它是挂的背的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它那个手机垫片，放在手机壳跟手机中间，壳要拔起来。垫片塞下去，这样不会影响充电。不会啊，然后找他的狗狗，这样狗，哎，这样啊，对，有明星笑脸，安内的笑脸，笑脸啊，嗯，好，下一样，哦，这好重哦，哎，酒啦，你看我就说每年都有酒，都有飞机杯，哎，他们好厉害，他们还要设计这些包装，哎，太猛了，而且都是特制，感谢这个上班不要看看，他们每年设计这些礼品就算了，他还要设计跟礼品相呼应的礼盒，真的很屌。哎，重点是我们都没有缴钱。有啦，报名费。哦，哎，我拿钱呢，我没入围，我拿这些钱呢。阿呆好像有去花钱，有花了一些。哎，所以他是根据我们花的钱决定要不要送我们这一箱，是不是？如果有收到这箱，代表我们报名报很多都没中。安慰奖的概念啊，也不错啦，也不错啦，有酒，对不对？每次都爽到你们这些小王八蛋。啊，这是什么礼盒？哎，其实这每个盒子都好精致哦。这到底是什么？蝴蝶酥。不能赢吗？只能输。真的蝴蝶酥哎，这我可以，这我留着。好，下一个，哎、欸，这个两边看起来都是底 ，Cozy White 是什么？微体香，哎呦，实现清爽自由，香氛啊，香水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怡萍很需要，办公室的臭源。好，那这个怡萍的，怡萍是办公室的臭源。好，下一个，哎、欸，这好像一样哎、欸，跟男用跟男用，对啊，年龄啊，这泰山的，泰山的，他应该是在说泰山。不要跟馆长一样，你看那个小师这么老了，这么老啊，练成这样，那老 Coco 啊，你知道不？看你老师哎，什么老？你的全家都老哎。我再讲一个啦，小师汽车有够老的，老灰啊，伊连加纳你去看，那部影片都在小师汽车。哎、欸，这又是什么？稳定肤况，抛光净化，化妆水，只有在用化妆水的。芒果啊，你没有用化妆水，我有。哦，我以为啊，女的没用，反而他妈的芒果在用。化妆水去化妆啊，去化妆啊，人家不是男用的，你要买男用的吧？你知道，你就去化妆品店嘛。小姐要买化妆水，他家哪一种男用的？男用的。哎呀，我都听人家要买好用的，第一次遇到人家要求要买男用的。啊，先生，你这要求有点过分，我们这都很好用呢，你要考虑一下。买好用的，又有眼镜了。我记得去年有眼镜，对不对？跟去年一样啊。我记得去年盒子也是这样。这一间叫做跌破眼镜，对，去年也有，去年也有。今年就是一个墨镜。它的盒子很特别，三角形的，我记得。来，一瓶戴一下吧。
哦，它是有一种那种元素，因为你看它这旁边有一个，点两下可以快转，真的，回去回来，快转，对，啊，旁边是暂停，啊，另外右边 play 吧，哎呦，好看哦，哎呦，哇，那宜宾带什么都好看，我带这边那个，哎呦，哎呦，如果我能看得见，那你应该转那边，如果我能看得见，无聊。最后一样，最后一样哦，这礼品好多、哦，这梗图黄牌，这感觉我们可以玩呢，可以玩游戏，最异想天开的图文配对游戏，好，卡牌游戏，好，有空你们再玩，因为它的规则蛮复杂的。哎，没了。今年呢，我们这个很遗憾，因为它有点远，距离有点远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参加。那也希望这个整个活动可以顺利。有兴趣的观众朋友，高雄流行音乐中心10月14号，好，记得到首中奖的官方网站提前锁票，免费入场。那我们也非常谢谢上班不要看，他们每年都举办的元优惠啦，这个首中奖啊，办了那么多活动，让很多 YouTuber 聚在一起一起参与。那希望这个这么辛苦的活动一切顺利，大家都能够踊跃参加。下次见。这箱Pocket吃多久？